看这些美多汁的烤里脊肉，还有这酸甜可口的野葡萄烩猪肉，外加饭后甜点野玉米，这如帝王盛宴的一餐，简直了！让我们来看看他们是怎么弄到如此丰盛的大餐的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探险局。本期视频，猎人乔许和主厨麦克来到了墨西哥云雾林。当地的司机把他们送到了山脚下，他们下了车。接下来的一周，他们要相依为命。猎人说：“我们要在河流附近找块平地安营扎寨。”他俩要穿过茂密的山林，还要艰苦跋涉5座陡峭的山坡，才能走到河流附近。在山林里穿来穿去，倒霉催的厨子不小心摔了一跤，又渴又累的他对猎人发起了脾气，限他5分钟之内找到营地。猎人答应了他。没过多久，猎人就找到了一条小溪，他俩决定在这附近安营扎寨。他俩简单的清理了下四周，猎人在搭建住所，而厨子来到小溪边找食物。他在翻石头找淡水蟹，相信大部分小伙伴小时候都干过吧。厨子抓到了一只小螃蟹，随后他的家人都来到厨子的锅里团聚了。厨子在这里还发现了一棵墨西哥胡椒树，说是有8角的味道，用来搭配小螃蟹简直太完美了。厨子回到营地，他先是向猎人炫耀了一番，然后让猎人看好螃蟹。他对着摄像机开始吹嘘自己的厨技，猎人则在后面玩小螃蟹。猎人一时大意，让一只小螃蟹跑出去了，气得厨子给猎人来了一刀，哈哈哈，开玩笑的。厨子在抓螃蟹的时候不小心划到了猎人，厨子十分内疚，但他除了尽快的做好晚饭，没有其他能安慰猎人的了。猎人处理着伤口，厨子开始做饭。很快，一锅鲜香的螃蟹汤就做好了，猎人也包扎好了伤口。看着辛苦做饭的厨子，猎人没有责怪他，他俩开心的吃着螃蟹汤，他们还算愉快的度过了第一天。第二天早上，猎人出去打猎，猎人一路看到了野猪留下的痕迹，他还看到了几只山鸡，但他连空2件。猎人说是因为太饿了，所以射空了。他回到了营地，准备休息一会。厨子说：“要不你教我使用弹弓吧？”猎人教会了厨子使用弹弓。下午，厨子也出去打猎了，他看到了一只鸟，一发入魂，竟然打中了，但他不知道鸟掉在哪里了。他找了半天没找到，猎人的面子保住了。猎人这边在野兽活动的地方设置了一个陷阱，随后又发现了一只山鸡。这次猎人蓄势待发，没想到他还是空了。镜头来到厨子这边，厨子还是决定找植物，放弃了打猎的念头。不一会他就找到了野玉米，野玉米富含淀粉。接下来他又找到了大叶子蔬菜和野葡萄，跟着厨子混，顿顿吃绿色蔬菜。回到营地，厨子开始准备今天的晚餐。傍晚时分，猎人回来了，刚好晚饭也做好了。空手而归的猎人跟厨子说着今天的遭遇，然后就吃着厨子做的玉米粥。猎人跟厨子说好吃极了，有点像玉米奶酪。厨子也尝了一口，发现有点不对。厨子跟猎人说大叶子蔬菜可能含有毒素，嘴巴会有灼烧感，吓得猎人连忙的吐了出来。今天只能饿肚子了。第3天一早，猎人满怀期待的出去检查昨天布置的陷阱，依旧是空空如也。猎人裂开了，猎人在回去的路上看到了一只蜥蜴，手起刀落，蜥蜴短短的一生就提前结束了。回到营地，厨子开始操作了，他决定烤着吃。厨子还有几只第1天没吃完的螃蟹，用袜子装着的，一锅有味道的螃蟹汤和烤蜥蜴肉，他俩今天过得还算可以。第4天早上，猎人来检查陷阱，依旧还是一无所获，但他坚信野猪在这附近经常出没，于是他带上厨子一起制作捕野猪的笼子。竹子是理想的制作材料，用碎螃蟹和野葡萄当饵料引诱猎物，猎物进入后触发机关门就会关上。他俩花了1天时间做野猪笼。第5天，他俩饿得筋疲力尽了，厨子来检查野猪笼，依旧是空空如也。晚上，猎人开始了幻想模式，幻想自己在吃大餐。时间来到第6天，两人一大早就来到山林去检查野猪笼，这次竟然捕到了2师兄，我都觉得是节目组怕他俩饿晕，连夜买的。猎人以最人道的方式解决了活蹦乱跳的2师兄。回到营地，接下来就是厨子的表演时间了。他先寻找了一些调味料，然后回到营地做了一个烤架，用来慢慢熏烤猪肉，然后用野葡萄炖了一锅肉，最后把腌制籽压碎，涂在肋骨和里脊肉上腌制入味，放在火上慢烤。看着汁水横流的烤里脊肉，我默默地咽了口水。厨子在制作猪肉全家桶的时候，猎人出去找到了野玉米，拿回来放在火上烤，剩下的就交给时间了。9个小时后，
这顿大餐终于好了，两人十分满足地吃着帝王级别的大餐。第7天一早，两人收拾东西准备回家了，他们也顺利地完成了这次挑战。这里是探险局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